欢迎大家来到水上学学课堂。上一节课呢，给大家讲了一下这个简单的活动动作。那这一节课呢，就给大家讲几个这个深度拉伸的这么一个课程。为什么说做运动之前必须需要一个深度的拉伸？首先是这样，就是说一，你长时间不运动的情况下待在那里，你突然需要一个大量肌肉的爆发啊，然后对排酸啊什么的，这个不是一个很友好的东西。为什么呢？就是说所有的运动保证是一个渐进循环，朝慢到快的训练，所以呢这个拉伸呢就是有助于你很快的进入状态，其次呢就是保护你所有的这个关节也好，还是对你的这个运动的这种的爆发呢，会有很大的作用。上一期视频呢，有很多的同学在下面，我看了一下，有评论说，教练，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就是简单的预备动作，这个是的，这个并不要紧，就是说我有机会呢，可能还会教简单的教大家，这个保证不是一个标准，因为现在的包括我们的广播体操啊什么的，这个都是这个我们的一个运动之前的预备动作，我觉得没关系，就是说大家尽量互相的沟通。那现在呢，我们说这个就是深度运动这个动作，因为朱老师教给我们呢，然后有很多的我还不太清楚它的名字，但是呢我觉得就是很好。为什么呢？就是说对于你运动后的这种的肌肉的恢复也好，还是之前要下水做运动的这么一个状态也好，都是很好。那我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基本上是六个动作啊，然后六个动作呢，就是我们还是以节奏节拍的这个形式来，就是说不是说你想起来这边一二啊，我这边没有力气就三四，大家尽量所有的这个就是运动里头这个体系是让大家保持这个肌肉的平衡，然后身体的这个重心的平衡，那这样是最好的。那如果有些人说我就这边力气大，那也没关系啊，就是说那就根据你个人的这个原因来给你自己定制这么一套这个拉伸的这么一个节奏也好，当然这是我们建议是尽量你这边做四次，那这边做四次，不然就不会有一二三四二二三四三二三四这么一个节奏拍啊。好，闲话少说，现在开始。我们先做第一个动作啊，抱膝向前弓步，大家看好了，弓步的时候一定是弓步，后腿要蹬直，我们的脚尖两个脚尖都是向前，保持你的平衡，对不对？然后另外一只手与你的肩同宽，因为这条腿也与你的肩同宽啊，后腿继续蹬直，看到了吗？另外一侧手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关节落地平行，对吧？上手开始打开，一二三四，好，收，然后我们做这么一个向上仰的动作，还不能停啊，继续让你的前腿弓步下压，继续做这么一个，好，收啊，这是这么一组啊，当然是轮换的做，这边做完呢就做这边啊，还是一样的，一二三四，继续弓步下压啊，头一直向上打开，啊，腿部起来就可以了啊。下一个动作呢，基本上还是一样，但是呢，就是说几个动作基本上都这么趴着啊。看这个有点瑜伽的动作啊，还是继续抱腿弓步，对吧？我们像抱了一个球一样向后，尽量向你的后脚尖，一二三四二
二、三、四，好，反向，一、二、三、四、二、二、三、四，像抱了一个球啊，好，收。我建议呢，就是说，你的每一组活动呢，尽量是八拍做一个这个三组啊。好，那我们下一个动作，继续弓步抱腿，看好了啊，一定是我们站直了，站直了，就是站稳，弓步往开打。先向哪一侧？先向你的外侧。为什么先向外侧呢？因为外侧的肌肉是，就是最难打开的。反而里边，你看，我给大家做个试验啊。一，看我到这边，基本就差不多了。二，这边是不是打得很大？三，四，二，二。三、四，每一个动作都要做到位，然后停动一下，不要着急的就去收，这样呢，就是说，你不会拉伸的很大，所以呢，就是说每一个动作，包括我们的弓步也好，撑住，往开打，也要打开，真的是打开。那你感觉痛了，你保证是拉开了；如果说你感觉很舒服，那保证是没拉开。所以做每一个动作呢，就是说，首先你是给自己在身体上打开，所以呢，就是说没必要给自己偷懒啊。看下一个动作，首先是把你的手啊，当然了，没有人这么就平放在地下啊。然后，如果你探不到地不要紧，你往前一点也可以啊。就是，但是膝盖尽量就是不弯啊，下来，往前，一、二、三、四，好，做一个俯卧撑，然后弓步起来，可以往后退一退啊，摸你的另外一侧的脚尖，一、二、三、四、二、二。三、四，好，我还是建议大家就是，所有的运动尽量平衡啊，然后继续退回来。好，这是一组啊，然后剩下就是活动你的髋关节呢，是有两种啊，一种大家看好了，这个你的脚尖啊与肩是齐平的，下蹲。或者是你下来之前知道吗，就弯头抓住你的前脚踝啊，抓住，看，用你的膝盖硬把你的胯往外了推，一、二、三、四，让你的胯打开啊，伸手，一、二，起来以后用你的屁股上的肌肉啊，这个就不能用你的腿上的肌肉，看好了，往起把自己提起来，还是八组，就是大家慢一点，关键点就是下来抓住，用你的关节推着你的腿关节向外了撑啊，向外了撑，撑完了以后伸手，然后伸手还是让你的肌肉拉开啊，不要这样伸手，这样伸手是没有意义的啊，尽量向上伸，另外一个手向上伸，好，站起来，这是一种，还有一种就是看好了，脚尖向前，然后膝盖并没有落地啊，然后看我，看我的胳膊还有上身尽量不动，一、二、三，好，画圈圈，四，对，画圈圈，然后换另外一只脚，一、二、三，好，上身不动，胳膊不屈啊，形态保持，哎，就这么一个动作，
还是大家继续做这个四拍八组啊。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肩胛骨，肩胛骨的运动啊，肩胛骨的运动呢，刚才我们是跪在地上的，但是肩胛骨的运动呢，当我们趴下的时候，看用我们的脚尖，一定是拿我们的脚尖把自己撑起来，两个手是直的，看，就是等一下给你一个特写，看我的肩胛骨啊，一二，身体尽量保持平衡，三四，做八组啊，肩胛骨，这个是整个的肩胛骨的这么一个运动，身体还是包括你的腰还有腿还有这个形状，看基本不变啊，就是熊爬它也是这样的。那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熊爬吧，熊爬是一个来练配合的这么一个动作啊，看，首先是我们的膝盖啊，大家这么看吧，这么看更明显一点，看跟你的脚尖是平行啊，然后我们就是先向前，一二三，好，往后退，一二三，那你能保持平衡的尽量保持平衡，如果保持不了呢也不要紧，但是还是要撑好啊，看，一二三，再回来，一二三，还是建议说继续是八组啊，八组，首先是你的膝盖，注意你的膝盖，双手的都做完了，然后这个除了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熊爬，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摸肩动作，然后这个呢就是说我们三角一线的这么一个，这个是练你下面的平衡啊，继续我们的脚，看我的小腿没有着地啊，做这个动作呢还要保持你身体的平衡是最好的啊，你看，一二，大家看我上身并没有动啊，三四，换手，一二三四啊，撑住撑住一会儿，二二三四啊，简单的先就教大家这么几个动作吧，然后呢大家深度拉伸呢，我还是建议一组为八拍，大家做三组，你看我就练了这么没几个动作啊，还是给大家示范，就已经这个全身是汗，说明它是很管用的，就是你做完了以后很舒服，无论你就是运动之后你的肌肉啊有多疲劳，那建议大家坚持，因为就是你可以试一试它做完以后的效果，然后再对比你直接停在那里，就是你看所有的这个马拉松运动员也好，还有游泳运动员也好，反正是强烈运动的吧，保证是跑完了以后还要带着步继续跑啊，那有了这套拉伸动作呢，我相信就是大家的肌肉的疲劳也好，还有等等的一切也好，就会好的很多，好，那谢谢大家，下期再见。